一盘清水，加入1勺食用盐，然后用手给它搅拌均匀，把食用盐搅拌至融化。接着把洗好的猪肝捞出来，挤干水分。挤干水分的猪肝放到盐水中，给它浸泡半个小时，这样可以彻底的把猪肝的毒素和血水浸泡出来。现在的猪肝已经泡了半个小时了，可以看到泡出来的很多血水。泡好的猪肝再给它捞出来，挤干水分。挤干水分的猪肝装入漏勺中。最后我们还要用流动的清水给它冲洗1分钟左右。